头晕，要解决这个问题。我看到好多那个网格上几个啊，网格上几个啊，网格上几个啊，就是一个网格就在我眼前啊，我可以从上面看，也可以往下看啊，从下面往上看，上面有飞碟啊，现在结构就这样。就像我们有时看电影的时候，人家那个，一个镜头啊，就是在上或者下啊，在上啊，或者在穿啊，下面就是定位。下面就直接定位那个，放射性核物质在哪里啊？放射性，那个物质在哪里啊？然后定位好了以后啊，飞碟就下来，把它取走。这个飞碟啊，这个电子飞碟啊，在这边的时候，那个大飞碟可以直接穿透它啊，可以进去啊，出去，互不影响啊，互不影响啊。扣我一下，现在我就看到那个飞碟从那个电子飞碟的穿过来的时候，那个飞碟就位置，电子飞碟好像位置让了一下子啊，它就这里穿过来了，位置让了一下子啊，就穿过来了，穿过来以后又恢复成原来的，又恢复成原来状态了啊，又恢复成原来的状态啊，又恢复成原来状态了，又恢复成原来状态啊。然后那个飞碟就下去，把一大片的核物质取走以后，然后就会从那个网格里面又走了，它的工作原理告诉我们工作原理是这样啊，工作原理它就是个定位系统啊，定位系统，这个系统呢将来也可以作为一个通信系统，也可以作为一个电力系统，因为那个一旦那个如果把那个核物质取走以后，这边缺电的话，它就外星人就从这个网上面来补电。补到那个契约啊，那个契约，这么一看，人类搞的那个高压电线什么之类的，好像很渺小的一件事情啊，费了老大劲搞的话，对他来说很容易，就是悬空电一接就接过去了啊，先看到这里啊，再见啊。